下一首为大家带来剪剪花客家民谣。好，谢谢。它这个典故是在说那个就是女生对遇到心上人的时候剪纸花的那个一边剪一边撕，想她的心上人是什么心情。这首歌其实以前有歌词，是有歌词的，客家歌。没怎么慢一点，慢一点。好像跟曲目有点不一样哦。哦，不一样。听说很写是饮酒歌。哦，还没，想喝酒了吗？来，我们有截录一部分的曲目，来吧。因为碎心话好像是饮酒歌的。对，我们中间对，拿的比上面写的多，对，拿的比上面写的多。真的。好，剪剪。OK。